片片成雨，落掌心幻化万千回忆，许我满心欢喜的是你，赠我空欢喜的也是你，一幕是你的名字守在星空里，一幕转身相隔千万里，好，一幕相思一幕恨，幕幕皆是你，这一切要是梦该多好。哎呀，我的小心肝儿啊！公主，你不能嫁给他。马英雄，你干什么呢？王兄，救我！把刀放下，放了我们公主，不然我杀了你们华少王爷。有本事你就杀了他。你冷静一点，这可是你们王爷。景慕寒，大王早就料到你会不老实，所以准备了这个妙计，将罪臣景慕寒带下去，马英雄也暂时关押。是。小憨憨，滚！哎呦，小憨憨，哎呀！让王妃受惊了。大王早就料到景慕寒会在大婚上扯掉他的披风，然而我华寿族向来有讲究。大王的容貌如果被族人窥探的话，将会给整个华寿族带来厄运。为了不让这种不幸的事情在大婚上发生，大王出此策略，此乃不得已之计，还望王妃见谅。三位长老，大王，大王，抱歉，王妃，继续吧。大婚继续。